游戏中的植物 VS 现实中的植物，这是游戏中的甜菜护卫，这是现实中的甜菜护卫，这是游戏中的主小弟，这是现实中的主小弟，这是游戏中的玫瑰剑客，这是现实中的玫瑰剑客，这是游戏中的辣椒投手，这是现实中的辣椒投手，这是游戏中的旋转无精，这是现实中的旋转无精，这是游戏中的板栗小队，这是现实中的板栗小队，这是游戏中的魔术菇，这是现实中的魔术菇，这是游戏中的大王花，这是现实中的大王花，这是游戏中的眩晕洋葱，这是现实中的眩晕洋葱，这是游戏中的旋风橡果，这是现实中的旋风橡果。接下来请欣赏一局追击鳄鱼竞速赛。下集再见，点赞关注评论。